联邦议会人权委员会9月访问北京和东突厥斯坦的计划，现在也遭到了中方的阻拦。德国绿党议会党团周六对外表示，中国方面不接受绿党议员保泽参加联邦议员数字化议程委员会访华团。绿党议员保泽一直以来为生活在东突厥斯坦的维吾尔人权发声。保泽在接受媒体采访时表示，中方表示，只要我在代表团的名单上，委员会就不能去中国访问，这种做法是完全不可接受的。他说，我认为这就是中国方面尝试用这种方式让那些为人权大声疾呼的议员都消声。他还强调，德国联邦议员绝不应该接受中国的这种做法。马来西亚民间组织代表访问了东突厥斯坦民间组织协会，伊斯兰合作组织人权委员会主席艾赫迈德·阿扎姆会见了东突厥斯坦民间组织协会代表。8月4日举行的会晤中，两方就东突厥斯坦最新局势和在泰国被拘留的维吾尔问题交换了意见。美国总统特朗普下令所有政府大楼将办起5天，以向周末2起大规模枪击事件的受害者致哀。特朗普总统星期天命令所有政府建筑今后5天将办其致哀，作为对德克萨斯州埃尔帕索和俄亥俄州戴顿的可怕暴力行为受害者的庄严尊重。昨天晚上在芝加哥，14人在袭击中受伤；早上在俄亥俄州的一家酒吧附近，9人在一次武装袭击中丧生。此外，在德克萨斯州埃尔帕索的一家购物中心发生的武装袭击造成19人死亡。伊拉克石油部否认了外界关于伊朗扣留油轮为伊拉克船只的传言。伊朗以非法走私石油的罪名扣押船只后，外国媒体报道称该油轮来自伊拉克。伊朗官员说，伊朗革命卫队海军在波斯湾扣留了一艘为某些阿拉伯国家走私燃油的外国油轮。近日，印度和巴基斯坦在有争议的可什米尔地区动荡且高度军事化的边界引线的紧张局势骤然加剧。巴基斯坦警方说，印度8月4日在实际控制线沿线开火，造成1名妇女受伤。冲突导致的恐惧情绪已在边境村庄间蔓延。据指出，居住在边境附近的巴基斯坦人离开家园前往安全的地方，其中一些人在家附近建造了新的避难所，